因为它墓葬的上面是个水塘，它整个其实水塘就是一个大的盗洞，所以它这个盗洞的这个面积开口面积有多大呢？差不多有400个平方。你知道曹操盗过最大的一个墓是哪一个吗？江苏省盱眙县发现了一座占地25万平方米的汉代大墓，被证实曾被盗墓祖师爷曹操盗掘过。墓中有着无数的稀世珍宝，其中就有一件神秘的逆天武器。据说曹操用10年的时间找到此墓，就是为了得到它。无奈在墓中找了5天5夜都没有找到，最后只好拉走了40车的财宝，扬长而去。如今这把神秘武器惊现人间，它的制作工艺难度远超越王勾践剑的10倍，即便是今天最先进的科技也制作不出来。至于这件神秘武器是怎么找到的，还要从一起现代盗墓案开始讲起。时间2009年年初，地点江苏省盱眙县大云山。一伙盗墓贼在一个被当地人称为龙塘的水塘旁开了一个盗洞，为了加快挖掘进度，他们采用了爆破的方式，终于快要打开古墓了。但这时候意外发生了，正在下面挖掘的2名盗墓贼突然没了动静，上面等待的盗墓贼头目心急如焚，于是和另一个人赶忙下去救人。但是过了很久，这2人也没有上来，剩下的盗墓贼慌了，他们没有想到在最后一步即将见到财宝时会发生这样的意外。盗洞内究竟发生了什么？2天之后，当地村民发现一辆可疑的轿车，并立即拨打了报警电话。警察赶到现场，发现车内还有2具尸体，可这2具尸体不简单，警察发现尸体的鞋子上有青膏泥。一般的墓葬是不会有这个青膏泥和白膏泥的，它一定要达到一种这个最起码来说也要侯以上，就是王侯这一阶的墓葬。警察于是确定这是一起由于盗掘古墓引发的死亡案件。通过盗墓贼遗弃的车辆车牌号，很快警方将这一伙盗墓贼抓获。原来是盗墓贼当时用的炸药消耗了盗洞里面的氧气，4个盗墓贼皆因一氧化碳中毒而亡。经过警方审讯，盗墓贼交代了整个盗墓过程。根据盗墓者提供的消息，警方很快找到了他们挖好的盗洞。为了更好地保护好古墓，他们请来了当地考古队。考古专家在进行1年的初步勘察后，得到一个惊人的数据：这个墓葬原来是一个如此庞大的一个将近200米长的一个中字形的大云山山顶墓葬有20多个，占地面积25万平米。在勘探过程中，考古人员发现，除了这伙人打的盗洞外，还有其他历代人打的盗洞，这令考古人员开始担心里面文物是否早已被盗走。为了保护里面的文物，经过国家文物局审批，考古队进行了抢救性的发掘。在对龙塘清理淤泥过程中，专家们不情愿接受了残酷的事实：龙塘不是天然形成的，而是历代的盗墓行为留下了一个大小足足有400平米的巨大盗洞。随后出土的一把魏晋时期的尺子，更是将盗墓贼指向了盗墓界的祖师爷曹操。那么10室9空的汉墓被曹操盗掘后，还会留下什么吗？这个研究来说，就是秦代以后，就是说这种兵器很少能见到，也就是说失传了。你知道曹操盗过最大的一个墓是哪一个吗？江苏省盱眙县发现了一座占地25万平方米的汉代大墓，被证实曾被盗墓祖师爷曹操盗掘。墓中有着无数的稀世珍宝，其中就有一件神秘的逆天武器。据说曹操用10年的时间找到此墓，就是为了得到它。无奈在墓中找了5天5夜都没有找到，最后只好拉走了40车的财宝，扬长而去。如今这把神秘武器惊现人间，它的制作工艺难度远超越王勾践剑的10倍，即便是今天最先进的科技也制作不出来。如果这座古墓曾经被曹操盗掘过，那么里面的文物肯定所剩无几。因为曹操常年的行军打仗，为了补贴军饷，专门设置了摸金校尉盗掘古墓。凡是被他盗过的古墓，基本上都是全部搬空。就在大家失望的时候，在主棺附近的淤泥里，几个金缕玉仪残片再次让专家激动了起来。
金缕玉衣也叫玉札，是古代西汉时期王侯下葬时穿的衣服，外形和人体相似。当时人们十分迷信玉能够保持尸骨不朽，更是把玉作为一种高贵的礼器和身份的象征。因此，能够穿金缕玉衣下葬的诸侯王一定不简单。随着发掘的深入，出土了将近1吨的4铢半两钱。墓室清理完成后，专家有了一个重大发现。我们看到它是有一个回廊的，外面是回廊部分，然后慢慢的在清理，发现它是一个黄肠题凑的结构。主墓的椁室形式是黄肠题凑。根据汉代的礼制，黄肠题凑与子宫便房、外藏椁、金缕玉衣等同属帝王陵墓中的重要组成部分。就在众人震惊之余，主墓里又发现了刻有江都的封拟印章。根据这些文物以及墓葬形式，考古专家断定大云山汉墓的主人就是江都王刘飞。江都王刘飞是汉武帝刘彻的兄弟，在平定吴楚7国之乱时立下大功。在他的随葬品中，考古队发现了大量兵器，有戟、矛、剑、劈、锥、弩机、箭足、铁挺、铠甲等，表明了墓主人对武器的钟爱和专业。发现的箭足达15种，几乎包含当时远近城所有箭足品种，其中一件铜劈更是精美无比。这件铜劈2面带刃，形状似金，上面有独特的黑色卷云纹。专家介绍说，这是一种暗花纹，如今暗花纹技术早已失传，再加上发现量极少，现代技术无法完全复制，难度远超越王勾践剑。而这件逆天兵器正是曹操不惜花费数十年寻找的稀世珍宝。据说当年曹操在这座墓中寻找了5天5夜都没有找到，只能无奈拉上40车财宝离去。大云山汉墓中的文物沉睡1000年，终于重见天日。正是考古专家的努力，我们才能看到一件件精美的文物展现在人们面前。您对大云山汉墓有什么想说的？欢迎发表您的看法。